月前，张女士在家中看到了这一辈子都无法忘记的一幕。把门一打开的时候，阳台全部晒的是女人的衣服，我当时全身发麻。结婚30年，一心一意为了这个家，最终却遭来丈夫的背叛，张女士无法接受，从此她陷入了无尽的痛苦与迷茫。我就是很纠结呀，分开他我也蛮自己过不了自己心里那一关。我说把他留下吧，我就蛮恨他。这段婚姻要不要就此结束，同样纠结的还有陈先生，因为在他看来，他和妻子的婚姻早就出现了问题。我这么多年跟你在一起，为什么走到这一步，我是有原因的，对不对？这个事情不是这样的，这完全是他的一个托词。一个对对方爱恨交错，一个心里又满腹怨言，他们之间的婚姻该何去何从？调解员胡建云觉得需要做一个关键人物的连线。为什么我坚持询问一下可不可以连线？这个绝对是左右今天或者决定今天调解结果最重要的信息。可当我提出和这个人做连线的要求时，场上掀起了新一轮的战争。我觉得也没必要，因为我们现在这么关键的时刻，你到底把我们的事看得重不重？你只说这一点。我们没有头脑是吧？现在我要连线，我来拿电话连好吗？那么调解员胡建云想要连线的究竟是谁？为何陈先生会极力反对？最终这个连线又能否成功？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金牌调解。有问题来调解，来调解没问题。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我是张婷。欢迎本场调解员胡建云，欢迎胡老师，欢迎观察团各位成员，欢迎大家，欢迎双方当事人张女士和陈先生，了解一下两位当事人的诉求。我的诉求就是，我现在蛮迷茫，想请专家和老师给我指点一下吧。是在什么方面觉得迷茫？最近3年吧，又越了底线吧，出轨呀，这些事情我承受不了，我蛮纠结，我也不知道是分还是合，我现在自己蛮迷茫。陈先生的诉求是什么？我跟他也差不多，因为呢，我跟他结婚这么多年，然后呢，我们在感情方面呢，一直都不怎么好，然后呢，我也做对不起他的事，我希望两个人呢，都能够看到自己的缺点，我为什么走到今天，希望各位专家包括老师指点我一下。是，因为情感出问题，所以导致你们现在很迷茫，还是因为有了迷茫，然后才有了情感这个问题？我觉得不至于走到他这个出轨的这一步。陈先生是认为先出问题了，才有了后一步你的这个问题，是吗？对，这完全是他的一个托词。你这种做法，一没有责任，二没有底线。说到丈夫的出轨，张女士情绪就逐渐高涨起来。在她看来，丈夫的这一行为触犯了婚姻的底线，是一个极其严重的原则性问题，没有理由可讲。更何况自己30年对丈夫都是一心一意，最终却换来背叛，她不能够接受，也无法忘记一个月前当她打开房门看到的那一幕。我们在海南文昌有一套房子，她就说她要在那创业。我的女儿呢，就面临的结婚生孩子，我一直在屋子里就是准备她结婚，是两地分的债，3年陆陆续续的她回来，我就感觉她有些变化，对我比较冷淡，我就也曾经跟她讲，我说我现在在屋子里，我好像我觉得我像就像个守寡一样的，已经把握不住她了。最后这一次9月15号的一次，她回来3天。我的感觉就完全不对了，他对我完全冷淡的，就是几乎就是没有那个夫妻之说了，就说完了以后说了一句话，叫我特别有感慨。我说我也是个人，你也是个人，我们这分分合合，你明天都要走了，你怎么对我这么冷淡呢？我说我需要呵护，他说我不需要你呵护。我就说哦，我明白，已经有人呵护了。你说完这句话，他有什么反应吗？他蛮镇定，
没反应。但你心里已经，但是我心里已经明白，他绝对在外头有了，这是很明显的一件事了。十八号走了以后，我就觉得不对了，我就坚定信心，我要买张票过去，我想证明一下子到底发生什么了，到底发生了什么。我是2:30的飞机赶到屋子里去的时候，我把钥匙把门一打开的时候，眼睛直奔凉台，凉台全部晒的是女人的衣服，再到卧室去，凳子上全部都是女人的衣服，我当时全身发麻，我就是发抖，我说太胆子大了，一下子已经控制不住了。当时他在那里开了个餐馆，我就奔赴了他的餐馆，去了以后他就在餐馆的那个凳子上面坐的，刚好他就跟我打电话，我就直问他，我说你是不是人啊？后来我可能把他激得他晓得了，他接着从那个板凳上面起来，把车子猛烈的就开跑了。后来我就赶快打电话，我说你到哪里去？他说我去买东西。我说不对吧，你是回去收衣服吧？他后来就走了将近2小时，我就在他们店子里头，反正回来以后我也是跟他争执。事情到了这一步，我也跟他说了是我的错，但是我说我错我是有原因的，对不对？我这么多年跟你在一起，为什么走到这一步？那一天你惊慌了吗？我不惊慌。他说你立刻就回头去收拾东西。我没有像别人要是做的错事有一种很害怕的感觉。我那天我说老实话，我一点都不害怕，也一点都不惊慌。你不能接受我就离婚，或者你原谅我就两种。那按照你的意思，似乎是我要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是要看他会给我一个什么态度。如果他原谅，那我们就生活继续；如果他不原谅，我也可以随时就走。因为当时你内心呢，你希不希望他原谅你呢？实际从内心说了，我还是希望他能够原谅我。如果说跟他离婚，也想过。他的个性的脾气很暴躁的一个人，也不想离婚，因为我说我们到这个年龄也不想离婚，我自己也在纠结。你不愿意走到分的那一步，顾虑的是什么？我说我确实这个事情我做过了，是吧？我也跟他赔了礼，包括他要我做的什么事情我都一一照办，然后他感觉我还是不诚意。我特别想不通的时候，我会反反复复的哭，我会1-2点钟2-3点钟就起来，我会痛苦痛不欲生的哭的时候，我觉得他那个时候就假麻衣的说他错了，他错了，那个态度我也没感受到，他是说他真正的错了，我真的没感受到。但是他说我给你承认错误了，我真的没感受到。我当时跟他说，我说我们把这个事情先两个人先冷静下来，我说我也找找我的原因，我说你呢也冷静，不要闹。他因为是2-3个小时休息2-3个小时，他就继续跟你闹，然后没有白天黑夜的跟你闹，所以说我也很累。我就是很纠结呀，分开他我也蛮自己过不了自己心里那一关。我说把他留下吧，我又蛮恨他。事情一出，夫妻俩都陷入了无尽的痛苦与挣扎之中。这段婚姻究竟该不该继续，又该如何继续？张女士纠结，而陈先生明明知道自己做得很不对，却还把责任推给了妻子，希望妻子能够从这件事情中反思自身的问题。因为对他来说，他和妻子之间的情感危机是迟早要面对的。我们从结婚一直走到现在，都是有矛盾存在的。那么他们之间究竟出了什么问题呢？他的脾气的是相当不好，特别是在我们两性的关系上面，他在这上面疑心很大。以前我跟他谈朋友，我在去一个画室，然后我跟他一起去的，他也在外面等我，我把画画完，然后有个同学就我们在聊画，然后等我下课的时候，他就很多语言就攻击我了。攻击什么？就说你怎么跟那个女孩子有什么？我说很正常，我们在一起画画聊一下，那有什么？是他的那种小吃醋还是攻击？吃醋吗？然后很多语言攻击我嘛，我说我现在要掉到黄河都洗不清。不光是这一件事情，哪怕我在去游泳，
那前面要是有个女孩子也游泳，我在后面游泳，那就是我就不正常了。会有这么严重吗？他自己说，你问他。说这个游泳的是在海南有游泳池，知道吧？游泳的人很希望自己很开阔的游，就是自己游自己的，跟别人距离远一点。他就是别的女的在这里，他就在这里游游游，起码从我这要游到前面那个地方。后来我就觉得不舒服了，我说你戴着眼镜在水里跟别人跟这么近干什么？我说你无聊啊，对吧？不是无聊是什么呢？你真的觉得他有问题？对。他说从年轻从谈恋爱的时候开始，你就是这样看他？是这样子的。因为当时跟他谈朋友的时候，就是我们家亲人吧，就在后面调查过他，就说他是个流氓痞子吧。可能那个年代嘛，就是看的也是有点喇叭裤嘛，长头发嘛，嗯，就是感觉是有一点。再就是画画的是吗？画画的事儿嘞，那是我们才谈朋友。我们那个年代男女之间说话都很少，对吧？不像现在打打碰碰的。那个我们那个年代是比较封建，我也是很封建，我是军人家庭出身的。你说你画画，对吧？特别喜欢找别人，就是到现在都是喜欢找年轻的女孩子搭讪，那叫搭讪。明明可以不去找别人讲话，你上你的课上完了，我拿了本子走人，对吧？他喜欢这样子吗？就是说我觉得他有，但是呢我蛮单纯，对他反正是一心一意。所以在这些年来，在这个问题上一直有这些方面的心理，一直防范着。哎，对对对对对对，或者说心里一直对他是有看法、有芥蒂的。对对，有。我哪怕说跟别人削个苹果，他说你对异性这么好，包括我朋友都劝过他，是吧？你有时候不要太过了，你都说他爱得太深，是吧？你很有压力是吗？特别有压力。我是他的女人，我跟他结婚，我生孩子，晚上起来喂奶，他从来没有起来过，他从来都没心疼过我。我是你老婆，你从来没给我削过苹果，从语言上面，从体态上面都没有呵护过我，我算你的什么呢？我陡然看着他跟别人削苹果，你说我作为妻子，我心里怎么想？你跟别人这么亲近的削苹果，我当然突然看到我就肯定受不了。削苹果是这样的，那当时的我在那个办公室里面坐着，跟我一个员工在谈话，本来是两个员工都是男的，都削苹果，我就削给他吃，然后我准备再自己削一个，然后我们自己又进来一个女员工，那么我正好削了，我就把这个给了他了。陈先生，他刚才表达其实就是一个意思，并不一定他就认为你会跟别人怎么样，但是他心里很介意你对别的尤其是异性的热情在他身上没有。我也不是说完全没有，也有，对吧？显然他觉得他不够，他说感觉不够。陈先生说，妻子强势多疑的性格让他这30年的婚姻都过得是小心翼翼，如履薄冰。可是他并没有关注到妻子内心一直以来的渴求和想要的温暖与呵护，所以他的这一理由张女士是坚决不能接受。而紧接着陈先生又说出了他的第二个原因，包括他对我父母也有积怨。当时我们添小孩的时候，我妈妈呢就为了这个小孩呢提前退休来迎小孩，可能年纪大的跟年纪轻的带小孩的方法不一样，还没带个半个月两个就矛盾僵化的，可以你骂我都对骂的不得了。后来我妈说算了，我带不了，你就请保姆带。我妈妈就是来看一下小孩，正好她来看的时候她也下班了，碰到了。她偏不让我妈妈看，虽然你们有矛盾看一下没关系吧。他们为什么会有矛盾？这个矛盾为什么会僵硬到连孩子的奶奶看一眼孩子他都不能接受？他跟我妈妈发生的这个矛盾呢，实际我也不在场。你是觉得完全没有严重到这个地步是吗？对，这个事情不是这样的，跟他妈妈带小孩的方面是有矛盾，是婆婆先动手。为什么？人都是有底线的，他就是素质属于那种低的嘛，骂骂咧咧骂骂咧咧，完了我就不吭声，他就是不停地骂，哪有婆婆随随便便的骂人？我都说不出口的话，那个话真是怎么可以骂到媳妇身上来的？完了，我们吵嘴，他回来的态度，肯定是为护他妈妈。我们是冷战，他可以一个星期都不理我，甚至半个月、一个月都会可以的。所以你要表达意思是婆婆对待你的态度是很不好的？对呀、
他只知道我维护我妈，我说我妈妈呢，文化程度不高，说话干什么呢，就是那个比较粗鲁一点。嗯，我说的你就原谅他一点，家长。你是希望他就不要计较，是吗？对。那天就是婆还有他妹妹、爹爹一起就把这个小孩看了。本身我最关键的时刻你不帮我带小孩，我肯定是有点不情愿你们看。等我下班的时候，他要把他抱出去吃饭，我就不依。我跟他的妹妹就在那里拽孩子，小孩当时才七八个月，就这样拽来拽去的。他回来了以后，他就说沉的让我上去，我当时也犟了，楼底下街坊都布满了。后来他就当了所有这么多人的面，就一巴掌把我铲下去。他就觉得他的问题解决了，他一辈子跟我都是这样的。其实我就是用嘴巴在说道理，他说我不跟他解释或者不跟他沟通，我明明是在跟他沟通。他最后就一个脾气下来，没办法沟通，他要么就是摔盘子，要么就是摔凳子，要么就是到厨房拿把刀子出来。他这种事情是常态，知道吧？我就接受不了。我跟他这多年呢，也存在的问题就是，我们可以是三天一小吵，那是五天是一大吵，就是我们从结婚到现在都是这样过得来的。我这多年我们在外面去创业做事啊，然后呢，基本上呢就跟我们家里就没有什么来往。我逢年过节我们都不回家的，这多年我也没说看到他请我爸妈吃顿饭，是吧？孝敬一下也没有。但是反过来呢，这三年我不在家，我爸爸有心脏病，我妈妈腿不好，搭地铁80岁的人，每一个星期送个菜送了他，对不对？我说从这，你就不跟我闹，怎么闹都可以，你就不要把我父母夹在里面说。跟我小孩也是说啊，你来了以前都不管你啊，怎么怎么就叼这些事情，对不对？从我内心我是很不舒服。所以在他处理你和你家人的问题上，对你来讲也给你带来了压力。我很大的压力。那么回去我什么都不能拿，我要是拿买点什么东西回父母呢，他就脸色不好看。你不要一扯就是我对你妈妈不好，我从来对他父母没说有太大的意见，我是对他有意见。你在当中没起到什么好的作用，没有把这种不满，对他的不满转移到对公公婆婆这边呢？有，我跟他们蛮少接触。在处理跟他父母的关系这方面，你觉得自己做得怎么样？可能有养小孩的那个积怨还是有，所以他会觉得在这件事情上你给他带来了压力，你自己有感觉吗？他是偏他的父母的，他说有压力是他，我觉得他思想也有极端。他生病我父母赶紧送钱，然后我都不计较，他老是计较。我问一下你陈先生，前面的你说他的脾气问题，那个怀疑心那个问题给你带来了压力，对不对？对。这个他和你父母的关系也给你带来了压力，这两方面的压力是否会影响到他在你心里的形象也好，或者说认可度也好等等？影响。会影响你对他的感情吗？我有时我也说很过激的话，我说我一口气我就恨不得杀了你，我胸很闷。我真的跟他在一起，我都感觉很大的压力。我觉得他不像个男同志，我觉得他思想有扭曲。我对他是一心一意，你总说我脾气不好，你又调节了，你又做到了什么呢？你做到一个男人应该做到的事吗？你对我是什么态度？你只要有问题了，你就半个月一个月就基本上就是冷战。对于婚姻中出现的问题，双方都极力把责任推向了对方。张女士认为是丈夫在婆媳关系上的无作为和在情感上的冷漠，让自己情绪变得暴躁与消极。而陈先生从调解一开始就强调，是妻子的强势多疑性格逼得自己退无可退，最后犯下了错误。那么这段濒临破裂的婚姻还能挽回吗？又该如何挽回？就在这时，调解员胡建云突然提出了一个要求，那就是现场连线陈先生的母亲张女士的婆婆。可没想到她的这个提议却遭到了陈先生的反对，而调解现场也因此掀起了不小的风暴。我觉得也没必要联系我妈妈。可以，我妈妈前一段时间一直在记着我们两个人闹这个，我妈妈说如果说你们处理不好，是吧，她都愿意跳楼的，不要联系我妈。刺激到她是吗？对，你要这样说我真的是
没办法跟你谈。林更新，我们现在这么关键的时刻，你到底把我们的事看得重不重？你只说这一点。你不是你父母，是我父母，是不是？是你认为是不是你的父母是吧？这话说的真是蛮惨。我们没有头脑是吧？事实。我是三岁，你是两岁是不是？现在我要连线，我来拿电话连好吗？如果说他们有什么事情，我就会跟你下不了地的。我跟你说白了。一向比较直接的张女士不顾丈夫的反对，径直走下了场，准备拿自己的电话跟婆婆联系。那么调解员胡建云为何要在这时提出连线陈先生的母亲呢？这和他们的婚姻走向有何关系？为什么我坚持询问一下可不可以连线？这个绝对是左右今天或者决定今天调解结果最重要的信息。我觉得你妈妈的态度能够反映出来你自己在评价他们的婆媳关系上是不是有偏差，然后又可以反映出来你在处理夫妻关系的时候你用的是一种什么样的模式，所以非常重要。因为你是个孝子，所以如果得不到这个信息的话，我们大家就会走入一个非常偏的分歧当中去。一点问题都没有。他刚才他来的时候坐在那里还跟他妈妈在打电话呢。如果你觉得你妈妈不愿意在场上连线，我们私下去了解一些信息也是。哎，私下可以。显然在调解员胡建云眼里，仅凭夫妻俩各自的陈述来做出判断有失公正。在得到陈先生的允许之后，我们的工作人员私下拨通了陈先生母亲的电话。那么最终我们会得到怎样的反馈信息呢？对于这个儿媳妇儿，对于曾经发生的婆媳矛盾，陈先生的母亲会如何看待呢？他的回应会给这场调解带来怎样的光？尊重刚才陈先生的意见，我们在场下跟你的母亲做了一个沟通，老人家还挺平静的，婆婆也讲了，曾经跟儿媳之间的确是关系很紧张，但老人家也首先就算是自己承认自己错误吧，说当年那个事件的确是老人家先动了手，所以那时候婆媳矛盾的确是还挺尖锐的，也导致这些年来一直都没有过于亲密的往来。但是在你父亲生病住院期间，张女士放下这一切去医院探望，这个举动让两位老人家很感动，所以在那一次她是觉得她跟儿媳之间已经冰释前嫌了，已经把那一切都放下了，不要再成为你们的压力，希望你们好好的。陈先生，收到这些信息了吗？收到了。刚才关于跟老人家要不要通话这个事情，从我的角度我就会觉得陈先生是不是会去回避真相。我会担心，最最担心的就是今天你来你是想面对什么，然后得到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因为你搬出的理由在我看来还是稍微有点勉强，而事实是跟你母亲通话很明显的，按理来讲你比我们还了解，肯定是更了解你的母亲。老人家不但很平静，而且在他心里面很多事情他早就有定论啊。我觉得我们做男人的千万不要把母慈子孝作为伤害夫妻关系的挡箭牌。那我接下来更想讲的是什么呢？就是两位能不能不要局限在简单的对对方的判断当中。
显然的，我想大家都看得出来，你们在情感交流方面都过于的间接，所以你们未必知道对方需要怎样的表达方式才能让对方心里面踏实。你比如说，你说我交钱了哈，这个，但是你知道吗？这个还是比较间接的。你看刚才，比如说了一个细节，像你跟别人削苹果，我这里怎么一个苹果都没拿到过？其实这些细节反而更支撑他。哦，这个细节我可能在平时，我没有注意他的感受。是，我就说你抓细节。可能就是我在这方面就是对朋友对人都是蛮热情的，但是我对他的可能就在这方面，可能他因为他有时候一闹了，我就一闹我心就咯噔一下，然后我越闹的时候我越不在感，最后老是有反心理在做。所以有一句话你能不能体会一下？有一句话就是说，与其说情感漂移有多么让一个女人抓狂，不如说无法沟通、冷漠才是他们最痛苦的地方。你感受一下。男方，你今天把妻子说成是一个非常的倔强，也非常的固执，而且也非常的强势，看看对婆婆不好，是吧？对你又有怀疑之心，我觉得他非常的冤枉。在他强势倔强的背后，他有太多的苦楚和心酸。你一直都在为你的错误，你没有意识到，你都把他列为了什么？这都是你出轨的理由。哪个女人能够接受自己的丈夫可以明目张胆的告诉我们大家，我是在情感上背离了他？你给他多少爱，他这种挣扎，我觉得完全是在情理之中。所以今天我要为他打抱不平，我的目的是希望你能多疼疼这个女人，多爱爱这个跟你风雨同舟的一个好女人。调解员胡建云和观察员廖喜玉都表明了自己鲜明的立场，那就是陈先生不应该为自己所犯下的错误找任何的理由，而是应该拿出诚恳的态度来面对这个问题，只有这样才能为接下来解决夫妻之间深层次矛盾打下基础。而在之前的陈述中，我们也明显感觉到张女士其实也舍不得放弃这个家，如果这段婚姻要和谐地维系下去，避免今后再次遭到重创，我们的观察员们觉得张女士同样需要做出一些改变。两位都觉得很迷茫，特别是女方啊，你的迷茫其实一开始就有，这个男人你又觉得很喜欢，又觉得很愿意，但是又感觉他是不是太风流了，能不能抓得住，其实你是带着迷茫嫁给他，然后这么多年来你一直在迷茫中求实，他是不是对你是忠实的，在很多地方你都会觉得有疑问。好了，到今天你已经正视你所谓的迷茫已经很清晰了，问题出来了你还在迷茫，想不明白为什么这个男人敢背叛我，会背叛我，你迷茫在这个点。同样这个男人也说出了他的迷茫，我过去我还可以挣扎，现在我被他抓住了，我这样挣扎下去是乖乖的回去继续隐忍了，还是就干脆挣扎出来？你们都在迷茫的是对方的态度，其实自己心里已经有决定，通过这些能否变得对我好一点。女方认为我抓住你的错了，你应当最起码比原来我老说你老是说怀疑你，你可以强势的跟我发脾气证明你没错，这回猫抓住了耗子。女方你很在乎这个男人，但是你在意他这个人，你在乎这个人对你的感情，你根本就没有在乎他对你的感觉，他在你身边的感觉是很压抑的，这种感觉他能对你生出多少感情来？你到现在折腾折磨折腾到现在，也折磨了他，也折磨了自己。但是要知道，我们任何人都不能控制对方，都不能去要求别人，只能够调整自己，控制自己的情绪，
从改变自己开始。我想跟女方沟通一下，你追求那种所谓很纯粹的、很单纯的生活，只允许按照你的轨迹去寻走。如果有一旦的偏离，一丝的偏离，你就觉得不正常，你心里就不安了。比如说在画室里画画，画画的时候当然需要去交流，需要去分享。他去游泳，有的人他就喜欢大家在一起游，每个人的喜好习惯都不尽相同，怎么能完全按照你的想法来呢？当然他对于你的关注可能少了，但是他对于别人的这种社交圈有他自己的方式啊。我要说到的第二点是，你又太爱自己，你知道吗？你比如说在男方的父母的相处的过程当中，虽然你知道我们应该要尽一些孝道，但是你看他父母不好，我理所应当的我全部都说出来，没有给他一丝脸面。婚姻不仅仅是你们两个人的事情，是两个家庭甚至更多的家庭的组合。你觉得他只属于你一个人，他不仅仅是你的老公，他还是别人的儿子，他还是孩子的父亲。你越想去抓住他，越想控制他，越想把他占为己有，你就会发现他离你越来越远，你的一个表达方式也会存在一些问题。你说过他从来没有呵护过我，他绝对有问题，就是你太以这种非黑即白啊这种的交流方式去表达你的一些看法或者想法，所以你才会表现出啊给男方的感觉是太过于强势。为什么他会采取啊远离你啊，他们家的家人会对你有很多的态度不满，其实很有可能就是因为你的性格太过于强势。就是当我们把自己的那种很强的一面特意去控制别人的那一面，我们稍稍的收一点，我们让自己变弱一点，我们可能反而会获得更多。两位观察员都指出了张女士性格上需要调整的地方，可面对眼前发生的一切，张女士依旧显得很消极。反正我觉得我对她一心一意，她这样违背我，我蛮伤心。我就是蛮失败的一个人，我跟她讲了我是失败的。丈夫的出轨给了张女士前所未有的打击，以至于她迟迟都无法释怀。所以当进入密室环节，观察员王志川首先就提出陈先生必须为自己犯的这个错误给妻子一个诚恳的道歉。你要诚恳地向她道歉，自己确实是做了对不起她的事，知道吧？陈先生很清楚这一次他是真的做错了，可是在他心里也依旧有着自己的担心。我现在就是我也希望今后呢不要再过这种就是这种生活，包括我的手机，但是他必须每天要看的，是吧？我的钱包他可以去翻，我就不愿意生活在这个，要么我们就解绑松绑，我们离婚。你觉得这个婚姻中的最大的矛盾应该还是互相信任是这个问题，对吧？他跟我这么多年的积怨呢，他脾气不好，喜欢骂人。如果他要改正这些缺点的话，他还是一个好女人，这一点你不否定吧？持家是蛮持家的，所以你要让出时间来。妻子性格的强势多疑是陈先生最难以接受的，他希望在自己调整的同时，妻子也能够做出相应的调整。就这一点，观察员廖喜玉正和张女士沟通着。这样走下去，那就不能再像以前那样了。有时候我们老是会干什么？会抓把沙子，抓到夜景会干什么？沙子也会流到，是吧？每一个人都希望有自己的空间。实际上他也知道你爱他，为什么他会把所有的钱交回家，是吧？为什么他们那样勤劳的去赚钱养家？这也是满满的爱呀。观察员廖喜玉运用形象的比喻劝导着张女士应该在夫妻相处中给予对方足够的空间，并能换个角度读懂丈夫对自己对这个家的爱。同时她还特意提出女方的表达方式也存在很大的问题，不要用那种批评指责，她就感觉到你是咄咄逼人，他就觉得跟着你生活在一起很压抑。我可能语言上面肯定是有点傻，我自己就觉得转不过弯来，就是说话方式肯定是不好，但是他也蛮犟，
我觉得他也要改变。他要改变什么？我就希望他多给我一点关心吧。那你要做什么调整呢？我可能也要温柔一点吧。这段婚姻要持续和谐地走下去，夫妻俩都要付出努力。那么当密室出来，双方会让我们看到怎样的改变？欢迎收看江西卫视金牌调解，我们的节目正在手机江西台同步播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客户端，就可以随时收看金牌调解。密室已经结束，我们看一下两位当事人对对方有什么想要说的话。沈先生先说吗？你自己吧，犯的这个错，我也今后要有方式方法的对你的改变。啊，谢谢谢谢，我们都是普通人，都不愿意犯错误，有勇敢的承认，然后认认真真去调整。我想我们大家其实都这样的共勉。然后今天你们两位最后都说出了婚姻里面最缺的，但是最好听的。三个字，其实真的不是"我爱你"三个字，我认为是"对不起"。看到了彼此的真诚，这三个字它才会流淌出来。但是我觉得两位都说到了，就冲这三个字，你们值得在未来去拥有幸福。谢谢谢谢各位老师啊，谢谢两位的信任。谢谢，谢谢谢谢谢谢老师和专家，谢谢主持人，谢谢谢谢谢谢。调解在夫妻俩对彼此的道歉中结束。一句对不起，不仅是对对方曾经受到的伤害而表达歉意，也是对过去的一声告别。从此要开始新的生活，要有新的改变。夫妻相处中，我们常常说要相互的理解与包容，给予彼此足够的空间。可是知易行难，这需要勇气，需要付出，更需要信任。希望张女士和陈先生